我们现在在 City Walk， 然后我们发现有一间店，它是用水按摩。这个东西就是你躺上去之后，它会有水在上面打，然后就是舒压的。然后它这边还有一个就是可以吸氧气，然后有各种香味的，糖果味，糖果味，对。它就有一个疗程是10分钟按摩，10分钟吸氧气。和妞爸现在要试的就是10分钟的水疗，10分钟的吸氧气。你先听他讲什么。OK。他叫你先趴上去。鞋子应该是不用。我看人家没有脱。你要脱应该也可以啦，没有限制，就是你的东西可以放在这个地方。对，那个是有点像是，是啊，他那个还要你自己试。Take off 要脱掉鞋子。This is our first time 。然后等一下上面就会有水哦，冲在那个上面。你看它，对，它把它压缩了，哦，有空气，水来了，哇！哇，它屁股一直在震动哎，它肥屁股一直在震动哎。你可以问他，我可以问他吗？感觉如何？很舒服。是啊，他说很舒服呢。有按到头哦？按到肩膀。哇。用水在冲的感觉，连他那么胖都能进去。对呀、啊，连他那么胖都可以进去了。Full body aqua massage， 真的是第一次看到哎，好酷啊！他，而且他不会弄湿你的身体。妈妈现在要进去了。脚很痒，它会打在脚底，脚底超痒，很舒服哎、欸。
香吗？那个味道？凉凉的。我腰上都好热热的。是热热的。对。我的也有啊，腰上有绑一个很冒拍。哦。很舒服啊。不同的按头的很舒服，你们可以插在头上，只可以那个脚夹、哦、不同的方式。啊，你看，你又发现天线宝宝了。天线宝宝，天线宝宝，下面天线宝宝了。天线宝宝说你好，天线宝宝说再见，再见。他就是那个天线宝宝。然后它这边就有一些器材有在卖，然后精油的、按摩的东西，然后那个是加摩表，有分钟数的，还有20分钟的水跟20分钟的氧气，15分钟的水疗和15分钟的氧气。那我刚刚是25块10分钟的氧那个水疗，这是35块是10分钟水疗。贴的是什么？它这个没有了。我也要有吗？你要帮我看一下吗？我贴上去之后也会跳。这个，然后你看我肩膀这里有贴这个，有看到？然后它就是可以增加强度，这种是一种电疗按摩。按下去吧。刚刚要帮你劈啊，掉了，你快劈回去，对，热热的，很温暖的，温暖吗？安娜，很温暖吗？我叫安娜。那个味道是大肠面线。舒服吗？热热的，不舒服吗？舒服。我也是用打的，你看我用打的，这个比较舒服了，这个。你有去买这个吗？撸腿的那个很舒服，又撸背后，撸肩膀，嗯。